最近手头有点紧了，找个没人的地方偷个井盖，换点钱花。哎呀，天气真好啊！卖拖鞋，十块钱一双。偷井盖的毛贼，站住！咋就这么倒霉呢？没人吗？老板，货送来了。来了来了。臭小子，老是坏我好事。今天给你点颜色瞧瞧。王总，哦好，我找找。刚刚找到了，立马给你送去。你谁啊？臭小子，之前干嘛要坏我的事？你说什么？我整天都在努力工作啊。你肯定是故意的，不可能有这么好的运气。没听过越努力越幸运吗？原来我这么倒霉是因为不努力吗？我一定会找到份工作，努力拼搏的。谢谢你提醒我。